我才能凭这张球票最终在开球前一秒钟踏入到了哈利法国际球场。大家好，我是查克，先给大家来看一看，应该很多人在这个网上看到过其他人分享的这个 hospitality 招待票。今天呢，我也是从一位朋友那里借来了他使用过的一张招待票，给大家做一个开箱。那首先呢，这是招待票的一个封套，打开之后呢，也是黑金的一个配色，在这儿呢写了一句话，叫做 "Experience make memories, and memories become stories"。在下边呢会有一个烫金的一个世界杯的一个小 logo。再打开呢，其实就是这张球票的本体了。那么这张球票呢，与普通的这个其他的这个招待票也是一样的。然后整个球票的本体呢，其实也就是与我们电子票非常非常像的，就是它的这样子的一个实体的球票的话，我们看完球之后，这张球票可以还留着。我再给大家看我第一场英格兰队那场比赛，我们几千上万名持票的球迷，因为FIFA的票系统出了问题，我们明明有球票，我们没有办法进场。第一场比赛解决的方案是什么呢？是查我的这个购票的邮箱，找到了我的这个球票信息之后呢，他们拿一张这个临时的票，大家可以看到就没有那些花里胡哨的一些装饰了，它有最基本的一个信息，首先是英格兰对伊朗，然后开球的时间，然后体育场哈利法国际，最下边呢是空白的这个检票口 gates， 然后你在哪个看台 blocks， 然后哪一排哪一个位置，这样子的信息。因为我的球票载入不出来，所以工作人员在查了我的这个购票记录之后，手写的我是在哪样的一个座位信息，然后把这个票给了我，我才能凭这张球票最终在开球前一秒钟踏入到了哈利法国际球场。所以这张球票呢，也成了对我来说非常有意义的一个纪念。首先，它是我本届世界杯去现场观看的第一场比赛，而且呢还意外的成为了一张纸质的球票，那对我来说就更具有收藏的意义了。